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高老师的视频啊。那今天呢，我们来聊一聊不同种类的麦克风，它的录音的效果到底有什么区别啊？那看完这一期呢，我相信对于大家选购哪种类型的麦克风会有一定的帮助吧。那今天呢，跟大家准备了3种不同类型的麦克风啊，相对来说就涵盖了市面上绝大多数的麦克风的类型了吧。那第一种呢，我相信也是大多数视频创作者 vlogger 对着镜头录制 A-RAW 选择的一个麦克风，就是DJI Mac Mini 这类型的无线领夹麦。那第二款呢，就是这款之前我们评测过的科麦 VM40以这类型为代表的腔式麦。指向性的腔式麦克风。那第三种呢，就是专门用来录制人声的这种大振膜的动圈麦克风。那这类型的麦克风呢，专门为人声录音而优化。所以说呢，我们来看一看这3种不同类型的麦克风录音的效果到底有什么区别啊？当然，我想跟大家对比的不是说录音质量的好坏，而是说对于人声的这种声音的听感、这种感觉，它们到底有什么区别啊？那现在呢，我在家里的客厅开启了风扇。那模拟一个低频的噪音，不管是你在家里面开风扇还是开空调，这个噪音差不多就是这种感觉。来安静的听一听它们3者的底噪的表现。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高老师的视频啊。那今天呢，我们来跟大家聊一聊，3种不同类型的麦克风对于人声录制的时候，它们的音质表现到底怎么样啊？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高老师的视频啊。那今天呢，我们来跟大家聊一聊，3种不同类型的麦克风对于人声录制的时候，它们的音质表现到底怎么样啊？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高老师的视频啊。那今天呢，我们来跟大家聊一聊，3种不同类型的麦克风对于人声录制的时候，它们的音质表现到底怎么样啊？锄禾日当午，汗滴禾下土，欲穷千里目，更上一层楼。那我说一个长句子最开始的声音高一点，然后后面慢慢声音降低一点。那其实这也是我录音的时候，我发现我在说话的时候一个毛病啊。最开始的时候，那么声音就慢慢的弱下去了，对不对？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高老师的视频。那今天呢，跟大家聊一聊3种不同类型的麦克风在录制人声的时候，它们的表现到底有什么区别啊？锄禾日当午，汗滴禾下土，欲穷千里目，更上一层楼。那我说一个长句子最开始的声音高一点，然后后面慢慢声音降低一点。那其实这也是我录音的时候，我发现我在说话的时候一个毛病啊。最开始的时候，那么声音就慢慢的弱下去了，对不对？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高老师的视频。那今天呢，跟大家聊一聊3种不同类型的麦克风在录制人声的时候，它们的表现到底有什么区别啊？锄禾日当午，汗滴禾下土，欲穷千里目，更上一层楼。那我说一个长句子最开始的声音高一点，然后后面慢慢声音降低一点。那其实这也是我录音的时候，我发现我在说话的时候一个毛病啊。最开始的时候，那么声音就慢慢的弱下去了，对不对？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高老师的视频。那今天呢，跟大家聊一聊3种不同类型的麦克风在录制人声的时候，它们的表现到底有什么区别啊？那下面呢，我把风扇关掉，来听一听它们实际的底噪表现到底怎么样啊？那现在还有非常轻微的这个冰箱的工作的声音啊。那现在还有非常轻微的这个冰箱的工作的声音啊。那现在还有非常轻微的这个冰箱的工作的声音啊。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高老师的视频。那今天呢，我们来聊一聊3种不同类型的麦克风在人声录制时候它们的表现到底有什么区别啊？锄禾日当午，汗滴禾下土，欲穷千里目，更上一层楼。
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高老师的视频。那今天呢，我们来聊一聊3种不同类型的麦克风在人声录制时候它们的表现到底有什么区别啊？锄禾日当午，汗滴禾下土，欲穷千里目，更上一层楼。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高老师的视频。那今天呢，我们来聊一聊3种不同类型的麦克风在人声录制时候它们的表现到底有什么区别啊？锄禾日当午，汗滴禾下土，欲穷千里目，更上一层楼。那我小声说话的时候效果怎么样呢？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蜂鸟 Talk Show 呸。那我小声说话的时候效果怎么样呢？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蜂鸟 Talk Show 呸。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的高老师的视频那我小声说话的时候效果怎么样呢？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蜂鸟 Talk Show 呸。那我小声说话的时候效果怎么样呢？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蜂鸟 Talk Show 呸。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的高老师的视频那我小声说话的时候效果怎么样呢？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蜂鸟 Talk Show 呸。那我小声说话的时候效果怎么样呢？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蜂鸟 Talk Show 呸。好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的高老师的视频那以上呢就是3种不同类型的麦克风这个无线领夹麦大振膜的动圈麦克风以及腔式麦克风，在人声录制的时候，他们的实际的录音表现吧。那咱们今天呢不聊品牌就是以这3款为代表的3种不同类型的麦克风在人声录制的时候，那你觉得哪种类型的麦克风它的人声的录音效果是最棒的呢？不妨把你的答案打在公屏上当然了，不同类型的麦克风呢，它的使用的场景和这种功能性也是完全不一样的，对不对？比如说这款大振膜的动圈麦克风，你肯定是没有办法拿出去用的，对吧？那像这类型的麦克风呢，只能近距离录制人声其他的你是干不了的。那像这种类型的麦克风跟腔式麦克风之前有详细的跟大家聊过呢，功能性方面是完全不一样的好的，以上呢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希望能够对大家麦克风选购提供一点点的帮助吧。如果说喜欢高老师的视频呢，欢迎一键3连点击关注。那关注这个频道呢，就是对于我个人创作最大的支持了。感谢大家，我们下期见，拜拜。好的，以上呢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希望能够对大家麦克风选购提供一点点的帮助吧。如果说喜欢高老师的视频呢，欢迎一键3连点击关注。那关注这个频道呢，就是对于我个人创作最大的支持了。感谢大家，我们下期见，拜拜。好的，以上呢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希望能够对大家麦克风选购提供一点点的帮助吧。如果说喜欢高老师的视频呢，欢迎一键3连点击关注。那关注这个频道呢，就是对于我个人创作最大的支持了。感谢大家，我们下期见，拜拜。